思思不见喽。你是不是生病了？你不要乱说啦，是因为我们好久没有做生意了。你为什么要提让人伤心的事？你看，我现在上门了。嘿嘿嘿。星星，你的法式梳子还有帽子都好漂亮哦，可不可以借我玩？妈妈，我的头好痒哦！别吵，妈妈在煮菜。妈妈，我的头真的好痒哦！啊，我看看。天哪，你该不会得了头虱吧？真的假的？我们赶快去找欧帕尼医生。唉，没错，轩轩得到了头虱。天哪，怎么可能？天天都有洗头哎。对。头虱可是无所不在哟。让我带你们看一段思思不见演唱会的片段。那么欢迎厨师儿子登场！耶！头虱是寄生虫，温暖的潮湿的它最爱，活在你的头发里，吸你的血，好痒，得到之后痒不停，传染途径白走。毛巾、梳子和帽子，枕头、床布也不放过，靠得太近有危险。头皮发痒怎么办？得到之后也别害怕，乖乖听话来治疗。除湿药品有一套，千万别拿杀虫剂，保持卫生别共用，保你无事一身轻。得到之后也别害怕，乖乖听话来治疗，保你无事一身轻，别害怕，别害怕。看完这段影片后，你们学会了吗？我知道，不要跟别人一起共用毛巾、梳子还有帽子，保持头发干净，吹干头发，因为头虱最喜欢潮湿又温暖的地方。你们都很棒哦，还要使用除丝洗发精，并使用密齿梳子清除。床单和枕头套都可以再用热水清洗或烘干哦。看什么厨师演唱会，让他们知道对付我们的方法，害我变得那么憔悴。就是说，我嘅都是动摇。